行不行？来说吧。说吧。对。你说吧。我说吧，别录。嗯，好。我叫江潇轩，今年11岁了。好嘞。嗯，我在锦州海大行政学校上学五年级。好嘞。嗯，又五年级了。学霸应该。行，你说就说，不录你。不录。大家好，我叫江佑萌，今年5岁了，我上幼儿园。你是大班。大班、中班、小班。对，大三满哦，真棒！好了，声音太大了，小声点。你，康奶，你介绍一下自己。该你了，就是你了。都挂了。嘿呀，啥玩意儿？你不是叫郑一舟吗？该你说了呀。该你说了。这是最后一个了。脾气还挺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康奶，叫什么名字？几岁了？哪里人？笑谈农。几岁了？别堵嘴了，行不行？他是上小班还是大班？小班。小班啊。生气了。生气了。撅着嘴扔。